胖胖虎，贝贝灯。Hello， 朋友们。哦，鲨鱼宝宝在寻找什么东西？鲨鱼宝宝，你在找什么呢？哦，鲨鱼宝宝太无聊了，他看起来想和朋友们一起玩。哦，快看，是海星，但是他们要去哪里呢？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哇哦！大海里面好多一闪一闪的海星，它们是如此的闪亮和美丽。啊，鲨鱼宝宝，你也想要有星星的图案吗？嗯，我们怎么才能在鲨鱼宝宝的身上放上星星呢？哇哦，五颜六色的颜料和可爱的贴纸，有了这些，我们就可以帮助鲨鱼宝宝变身了。我们先试试看这个深蓝色的颜料吧，然后再来贴上星星贴纸。哇哦，好闪亮的鲨鱼宝宝啊！鲨鱼宝宝，你是大海里最闪亮的星星鲨鱼。星星鲨鱼嘟噜噜嘟噜，星星鲨鱼嘟噜噜嘟噜，星星鲨鱼嘟噜噜嘟噜，星星鲨鱼。哇哦，你比星星还要闪亮！是什么东西滚过来了呢？我们跟着一起去看看吧。哇哦，是一片可爱的爱心海。哦，鲨鱼宝宝，你也想要爱心图案吗？我们可以再来一次变身哦。让我们涂上粉红色的颜料吧，然后再贴上爱心贴纸。哇哦，是爱心鲨鱼耶！鲨鱼宝宝，你好可爱哦。爱心鲨鱼嘟噜噜嘟噜，爱心鲨鱼嘟噜噜嘟噜，爱心鲨鱼嘟噜噜嘟噜，爱心鲨鱼。哦，那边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动呢，要不要去看看是什么呢？哇哦，大海里有好多云朵啊，大家都在云朵上休息呢。这次我们来做一个云朵的图案吧。先涂上天蓝色的颜料，再加几朵软绵绵的云朵贴纸，怎么样呢？哇哦，毛茸茸的云朵鲨鱼就完成咯。哇哦，鲨鱼宝宝轻巧的像一朵云呢。云朵鲨鱼嘟噜噜嘟噜，云朵鲨鱼嘟噜噜嘟噜，云朵鲨鱼嘟噜噜嘟噜，云朵鲨鱼。哇，是什么东西飘下来了呢？让我们去看看吧。哇哦，这些花朵都好漂亮啊，闻起来也好香呢。鲨鱼宝宝，这次来变成花朵的图案怎么样呢？首先帮你涂上绿色的颜料啊，还有别忘了花朵贴纸哦。哇哦，花朵鲨鱼变身完成咯。嗯，你闻起来真香甜。哦不，蜜蜂们一定是把鲨鱼宝宝当成一朵真正的花了，快
我们快躲到那边吧。花朵鲨鱼嘟噜噜嘟噜，花朵鲨鱼嘟噜噜嘟噜，花朵鲨鱼嘟噜噜嘟噜，花朵鲨鱼。星星鲨鱼、爱心鲨鱼、云朵鲨鱼、花朵鲨鱼，朋友们，你们最喜欢哪一个呢？下次再来的时候，选一个喜欢的图案，我们再一起装扮鲨鱼宝宝吧。下次再见喽，拜拜！嗨，朋友们，使用拼缝 Plus 一起享用各种游戏活动吧，立即免费体验吧。